雷达瞎了，天线罩瘪了，桅杆断了，中国海警水炮威力不小。大家好，东龙。劳动节呢，福建舰在劳动，但是我们的海警在海上也在劳动啊。4月30号，菲律宾的2条船强闯黄岩岛，而且呢，偷偷摸摸的速度很快。我们的海警拦截很迅速，而且在网络上发的各种照片和视频去看呢，拦截行动虽然没有用火炮，但是水炮的威力一点都不小。这种冲击功能和切割功能，让菲律宾的小船的确挺难受啊。你从双方发布的照片和视频去看，雷达天线那个罩本来规规矩矩，现在都瘪了，就跟被台风刮过一样。另外呢，它这个雷达天线高速旋转，我估计那个转速肯定不是雷达设定的转速，而是被水炮冲击所形成的一种转速，而且不冲了以后雷达不转了啊，说明呢，在强力的水压面前，这些破雷达有可能真的没什么大作用。另外去看菲律宾4410。包括3004 2条船的桅杆都已经折断啊，也说明呢，如果把咱的水炮功能搞大一点，形成水上切割，这样对于海警船啊，包括菲律宾捣乱的渔船也能够起到重要作用啊。实际上呢，在南海地区，美国鼓动之下，菲律宾有点小嚣张啊，弄着小破船在南海企图制造事件。我估计他就是想发个视频、拍个照片，然后我来了。与中国海警搞对抗，他知道赢不了。而且呢，中国虽然在海军方面还没有大的动作，就是用不上嘛，用海警就可以把这批小船全部搞走，一个巡逻艇，一个渔政船，这些小船在我们大吨位的海警船的压迫之下，根本就没有还手之力啊。所以这次我们紧急到达指定海区，封锁航路，再加上武装渔船，在泻湖航道上进行封控，也说明呢，我们早有准备啊，对菲律宾在周边的活动、强闯行动，我们早有一套方案啊。如果再次形成仁爱礁破船啊，这个事件要坚决制止。所以这次我们行动很迅速。我要想说的就是我们的水炮啊，这个水炮呢，估计以后还得好好琢磨琢磨。现在呢，我们通过高压把这个菲律宾船上的小零件全部整坏了。下一步呢，看能不能把这个水炮再进行改进啊，让它具备刀的效应啊，让它具备钻的效应啊。通过高强度的冲击，把这个船争取能打个4分5裂啊。现在主要设施包括雷达呀什么这些玩意儿经不住咱们的用水呲。现在下一步如果提高强度，让它永久性不可逆的出现损害，这是大问题啊。所以之前我看菲律宾很搞笑的一个照片，几个被中国水炮呲晕了，然后脑袋上裹着纱布的人还受勋章啊。你说这挨了打了受勋章，你说被炮弹炸了一下受勋章，这有的时候还行，被水呲了弄勋章，这玩意儿丢人丢得不得了啊。也说明目前呢，在这些非杀伤性武器装备咱要下功夫。有2国没有开战，如果制止菲律宾的这些恶意行为，我们现在呢把这些非杀伤性武器装备的性能提高，这也是大问题啊。所以在很多地区，由于它只是摩擦，但是还无法升级成战争，这样呢，我们这类武器装备的中间效应就非常有作用啊。所以下一步，如果咱把自己的水枪水炮，还有其他的这些重要的装备进行改进之后，这个杀伤能力会明显提高啊。总之呢，高强度的水压，如果能形成水钻和水刀效应，我想这样菲律宾才会害怕。如果只是把它呲湿了，这没有用。我想这次教训啊，估计菲律宾会吸取，至少通过目前我们高强度的水压，包括对它舰载主要电子设施的破坏能力，已经见证了中国水炮的威力啊。所以下一步呢，我们在这方面还要强化通过这种不经意的不起眼的水枪水炮，让他感受到中国压力，感受到中国能力。我想我们的军工企业，包括其他企业，肯定会把这一点做得很好啊。所以从非传统和非杀伤性这2个方面，我们一定会让菲律宾在心理上产生巨大阴影。